尊敬的诸位法师，诸位斋主代表，诸位同修大德及网路前的同修，明天是清明节，在此祝福大家清明节吉祥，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今天我们香港佛陀教育协会，举行2019己亥清明祭祖纪念法会。今天第三天，我们早上第一堂课恭诵无量寿经到此圆满。那么我们这个法会有这么多人来参加，包括网络的同修就更多了，也非常难得，非常殊胜。在这个法会我们总是人多人少都是我们大家一起练习的一个机会，各方面的包括做义工办这个行政事务做引理这个大家来参加做轻重这个我们遇到的各种事情大家总是都是在学习不管顺境逆境都是我们学习的地方都是我们修行的地方所以修行就是在生活上各方面那么请放掌那么我们这个今天时间会比较紧张一点因为晚上要布置会场所以晚上6:10第三时就开始了这个今天又陆续很多要来参加祭祖的贵宾也会到今天到来那么今天这个是我们系列圆满明天祭祖在我们这个法会的共修大家呢唱念也都唱得非常好非常整齐这个也是很难得一见的这个非常殊胜这是大家同共发心大家一起来庄严这个道场那大家必得佛力加持祖宗庇佑业障消除福慧增长一切都吉祥如意那么今天这个第三天也就是因为悟道也是学习唱念很多年那么也是要带我们年轻的法师来练习这个所以在我们这个大型的法会也要我也要这个带这个年轻法师给他们来练习所以这个将来那么如果大家喜欢做法会那后面那么就能继续可以来主持法会所以要给年轻人一些机会来练习那么记得悟道在图书馆早年我比较年轻的时候那个时候刚出家30几岁这个今年69了出家35年了这个刚出家的时候在图书馆我这个学这个唱念是被逼的这个我出家呢本意是要学讲经说法跟老上学那么到图书馆这个因缘需要有道场那么就免不了要这些操见的因为有道场就有同修就有护法那有每一个人都有他的家亲眷属人都会往生的那往生呢他来道场他说要来请我们帮他送个经回向回向这个我们也很难推辞那平常我们都来你的道场护法啦现在我家人往生啦请师父来帮我们念个经我们说不要在这个人情世故也很难推辞因此所以我们华藏图书馆也免不了要做法会那么我们老和尚他一生他是不做法会他是专门讲经但是
他要我们要学啊，所以啊，当初我在学这个啊，什么都不会啊，就被打压子上架啊，什么都不会啊，就叫我们上去做主法。那么后来也有请一些老法师来教啊法会啊，知道这个做佛事啊，那慢慢学啊，所以我们这个学习啊，各方面都要学啊，就学这个唱念法器，在寺院道场啊，也都需要的啊。那么我们年轻的法师啊，年轻多学啊。啊，我学这个法器不是一上来就学主法啊，我什么法器我都学过啊，我现在只是不会敲花鼓啊，因为教我们37年的名胜老法师啊，苏州人不准我们敲花鼓啊，因为37年啊，这个没有花鼓，它是正板鼓啊，所以他当时规定很严格，我们不可以敲花鼓。啊，后来呢，这个馆长啊，他喜欢花鼓啊，比较热闹了啊，所以这个，所以我学法器，我从竹法、维诺、木鱼、当科啊，上下引磬啊，敲地钟，我都学过啊，所以呢，我不是只有坐在上面啊，啊，这个各种法器我都敲过啊，那么我也希望啊，我们年轻法师。通通要学，通通要练习，以后啊才能去教别人啊，才能够教别人啊。所以现在呢，啊不要说学一种啊，那其他都不学了啊，这个也不方便。有时候啊，这个法器要临时啊，这个有事，那个有事啊，要调整就不好调整啊。我只会一种啊，那不好调整，所以这个最好都学啊。年轻啊，有本钱啊，这是我跟我们年轻法师建立啊，所以这个今天呢、啊，下午啊，这个啊，这个灵前的三宝站啊，就给维诺来唱了啊，因为平常他们在道场啊，啊也都有自己在做啊，但是道场人比较少啊，那人比较多。啊，那有情况又不一样啊，所以人多人少都是我们练习的地方啊。所以下午啊，我就想这个第一时的维诺啊，就给开光师啊，那这个第二时就给开元师，第三时给开律师啊，开律师比较辛苦啊，给他们练一练啊。那么下午这个三宝站啊，我都听你们唱啊。听你们唱，啊，如果有需要我帮忙的，我再帮腔，啊，如果还可以啊，就放手给你们唱啊，大家听听，大家检验检验啊，这个慢慢带啊，这个也不能完全依赖我嘛，啊，因为我毕竟老了嘛，啊，这个，这个，啊，所以这个。我在学这个法器啊，都是什么都不会，都没有依靠的啊。啊，当时啊，我在学这个，刚开始学啊，怕板脸看错，都要看课本啊。啊，那么就有一个老尼师啊，他出家比较早啊，那他就把我抢走了，都不准看课本，要用背的啊，非常严格。啊，就不让我依赖啊，就要背的啊。那么老和尚叫我们上去啊，学这个竹法种种的，也都是什么都不会就被拉上去的啊。那所以有时候啊，我们如果一直依赖啊，你自己就不能成长，就学不会了啊。所以我记得我大哥讲啊，啊，我们叫。五个兄弟，我排行第四啊。那么我大哥、二哥、三哥都会游泳。那么我问他们：“你们游泳怎么学的啊？”我大哥说：“以前就有人教我啊，我们那边有河啊。”他就说：“那个跟着那个会游泳的啊，趴在他身上，然后他就游带到他那个河当中，就把他丢下去。”他说：“这样就会了。”
后来呢我大哥教我二哥也是用这种方法，他说我教你二哥就是也是那个方法，就把他背到河中央把他丢着我就跑了，后来他就会了。后来我三哥二哥教我三哥呢，他我也是用这个方法就是我把我三哥背到河中央把他丢下去，然后他就会了。我听到这样我一生不敢学游泳所以这个那这个想一想这个就是让他自己去练习就是他才会成长就是人还是不能刚开始有一个依靠最后还是要自己站起来这个才是正确的。好，那么现在大家休息一下耽误大家休息时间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这个五供这个大家比较紧张一点那么五供我也想请开度师带领我一下因为我请了台湾两个领导来当陪祭官等一下他们十点多就到了我接待一下就请来了那不好意思的接待一下在这里向大家汇报好，祝大家法喜充满，阿弥陀佛，阿弥陀佛。